海洋保育艺术墙，赞赞赞！历经雨天、台风，前后近20个工作日，中和国小与红帽建设及台北市立大学学才系共创三面海洋保育艺术墙完成启用喽。中和国小目前是基隆市艺术和环境教育的召集学校，然后我们在做一些相关的计划跟整合的时候，都希望能够把这两个领域呢能够融合在一起。那这一次非常谢谢我们那个红帽建设蔡董事长，他们因为要做公共艺术的新建案，要做公共艺术的关系呢，所以给我们机会，然后也刚好那个台北市立大学的学才系，他们有相关的学系的学生呢可以做这样的指导，所以我们非常谢谢两位教授呢协助我们，然后在三面墙壁上面呢做一些关于海洋保育的相关设计。三面公共艺术墙面分别以马赛克拼贴和大图输出完成建筑的公共艺术空间及中和国小的校门口，吸引了不少民众目光，觉得在我们这个社区也觉得蛮加分蛮大的，会带动蛮大的那个一个观感给这些我们附近的这个社区跟这个住户跟这个一般的同学，他们觉得都很高兴。我很开心学校经过这次的共同设计变得更美，基隆的海洋意象也更鲜明。即将迈入创校70周年，艺术墙也贴上与你共贺的暖寿祝福。那我们最后留了一个艺术墙面，就是让我们说的亲师生还有我们的长官贵宾们可以跟协助我们做中和国小70周年的一个暖寿活动，所以我们有找70条鱼，然后有70位帮我们签名之后，然后共同签名联名祝贺，也预祝我们中和国小呢校运昌隆，一切顺遂，中和美好，地球永续。产学合作，连结多方资源，彼此互惠，共创利益。在这一次社区环境公共艺术营造的历程中，也更能增加学生对于家乡的认同感，理解在地海洋与环境特色。记者蔡小军，基隆报道。